的统一发票中奖了哎！生肖运势说今年属羊的很有财运哎，好开心哦！生肖运势真准。生肖运势说属猴的啊，今年身体健康才是好的，不要难过啦，没中没关系啊。每一个人啊都很希望自己有机会能够中头奖，但有研究指出呢，这个人一生当中有1/1000的机会呢会被雷劈，实际上这个几率比中头奖还要高，所以呢要中奖要靠运气啊，大家不要沉迷于其中。今天丘比马一通要来教大家的是你真幸运。那这个幸运的手语呢就是运，或者是运再加棒就是幸运，合在一起呢就是幸运，幸运，或者是呢幸运，这个意思呢就是运然后再加好的意思，很棒的意思。那这个手语呢也会代表运气很好或者是幸运，那甚至有人会比呢再加上一个气再加运再加好，所以合在一起呢就是运气非常好，很幸运的意思。那好与坏的手语呢之前我们就讲过了，在大拇指拿出来呢代表就是很好很赞很棒，那如果很差呢相反就是小指头不太好或者是很差，所以呢在程度上来讲就是好跟不太好，所以今天运气很好就是运加好，可是运气很差呢就是运再加差，运再加差。所以啊大家都会希望说，哎，我是不是有机会能够中奖，那这个中奖的手语呢是什么，就是中奖，手往上拍中奖。那如果没有中奖呢就是往下没有中奖。那同时这两个手语呢也有其他的意思，比如说包含了及格或者是我们上一次说的胜利成功，都是这个手语，所以相对来说这个就是失败或者是输了。不过还有另外两个手语呢也跟输赢有关，摸摸鼻子往上翻这个手语就叫做赢了胜利，那摸摸鼻子往下呢就是失败或者是输了，就是这个手语，所以赢了输了。所以啊大家在这个部分啊千万要放宽心，不要呢太沉迷于当中或者是觉得太心情跟着这个起伏。通常呢在中奖之前要做一个很重要的动作就是对奖，我们会拿着这期的中奖号码拿来做核对，这个手语就叫做对奖，对奖。不过是不是会中奖呢除了运气也是要看一看几率哦，所以几率的手语呢通常就是多少分之多少，我们用一的手型呢来代表这个分之几，所以下面是多少，多少的手语我们会用食指开始收，多少分之多少来代表几率。那通常我们也有可能呢是百分之多少，还记得这个手语吗？100%。 OK， 那今天的丘比马一通呢祝福大家呢每一个人都有好运气，这个手语是你真幸运，学会了吗？谢谢。你真幸运。